好，这个呢，我们接着上一讲的这样的一个女性角色的一个半身像的绘制呢，我们来把它完成。这个是一个草图。这里呢，我整体的勾一下线，然后呢，把这个角色的轮廓呢强调一下，那么基本上也就差不多了。那么我们在后面的第二就是我们这个课的第二阶段的第二节的时候呢，我会把整个的我们之前所画的这样的一个线稿的概念的一个草图和这个应该是一个黑白剪影的一个概念稿和这样的一个线稿草图呢，我们会整体的把它统一的呢来进行一个勾线上色的这样的一个流程。这个呢，我们就先画到这儿。同样的呢，建一个组，然后呢，我们接着来完成一个这样的一个半身像的一个绘制。
然后这次的这个角色呢，我就试着画一些装备，让这个角色的装备感稍微强一点。同样也是一个这样的一个半身的角色，那我这里也尝试一些笔刷，注意我们在画的时候一定要尽量保持这种边缘的清晰度。就算你用一些笔刷来画的话呢，也要尽量的去控制。通过这样子的一个例子呢，其实也就可以说明，就是在剪影的这样的一个
步骤当中呢，其实我们也可以表现出角色的这样的一个装备感，它其实是不影响我们去实现的。
这里呢，我先来尝试着画一下这个草图，因为现在有一点点有一点点思路呢不太的明确，可能就是说画一下好草图之后呢，可能我的那个这个角色的一个设计思路呢我会更清晰一些。那么我就从一个局部呢开始推，这次就是我先把一个局部设计好，因为现在呢我应该是能够看得出来整个角色的这样的一个整体的一个感觉。还是从头开始推。其实这张图呢画的呢不是特别的保险，是因为有些设计呢还不是特别的自己呢还不是特别的清楚，那么就直接就开始进行这样的一个勾线的这样的一个方向。
画草图，画草图这样的一个步骤，那么呢不是就不是特别的保险，整个的这样的一个流程，那么很有可能就会导致后面的这样的一个绘制的一个失败。所以说呢，一开始的时候呢，就尽量的在，就尽量的把这个你要完成的这样的一个角色呢，在就是说概念图的时候呢，就一定要多花一些时间。这里呢，我试着看看能不能够把这个形体给提炼出来，如果没有提炼出来的话，那么这张图呢就可能会宣告失败。那么这里呢，我们看看能不能够把这个概念设计的这样的一个草图呢，再完善一下。所以呢，我还是把整个的一个形体呢修整一下，先急着去画这样的一个草图。那么这里呢，其实也就说明了通过这样的一个反复的一个案例呢，其实也就说明了一个问题，就是我们在
后期不管是在工作还是在自己创作的时候呢，其实呢每一步呢就是尽量的先考虑好，那么这样子呢一步扣一步的，我们呢就可以在啊每一个阶段呢达到一个啊比较好的一个效果，而不要就是说很盲目的就是说去哦去完成这样子的一个这样的一个草图或者说是概念图，应该是每一环每一环的就是说尽量做到一个最好的一个状态。好的，那么修整了以后呢，这样的整个的形呢就比之前的要明确一点了。好，休息一下呢，我们接着来把这张图完成。